无你想安怎？人已经死啊，你敢无看哦？你安怎才会满足？啊？我只不过来传话，昨迄条决斗只不过办身尔。3天了后，公本听长甲你，有一场搁较正式的决斗。呀！正式，我再讲卖走，再讲卖走啦，卖走，哎呀！决斗，打是对唔对？即摆拢伊讲的。你想好了？第一摆决斗，头一摆我手下留情，伊遮尔唔知影好歹，会用的。一摆我绝对无要饶伊，是抓你开面报仇。妈呀啦！咱已经形一个革命啊！咱这小老百姓，敢无法度对抗款阿爸这关系？你那统治者有军队有钱，咱有啥？我无法度再承受这款打击。我即摆唯一的希望，就是看讲恁一个人，每一个人拢会当安尼安安全全、快快活活活伫我目睭前，安尼我生活意照。阿伯。让我革命死了才冤枉了。是革命死了冤枉，我才放过你。恁认为以后，无代无志的牺牲一个囝，这款伤心的所在，敢搁带来落去死？过几天，我要带伊倒转去赛地。你要离开这个厝？这世界因当丢都要来这摇摆，咱敢要啥要安稳的日子头大些。3天目前就到，到时6场若无去应付决斗，咱这人命运会变安怎？你知影无？啊？刘少，我要转赛地进前，我有一个愿望。我希望你会当甲素文成亲，用本太可以出面来帮你甲素文说。素文，你若甲伊成亲，你来保护伊，我就会当安心。阿伯，即摆讲分数，伤过急啦，我阁真侪代志还未完成呢。刘三，这是革命要写之前为了愿望的。你无要甲完成，你要死人愿决心啊！大海啊，大海，好表赛就讲甲安尼，你就莫辜负伊啦。啊，搁有啊，你嘛袂当辜负所有姑娘对你的心啊。就是啊，恁就人嘛已经拢开嘴啊，啊你还讲伊若袂通提死。你袂了解啦。我一时嘛讲袂清楚，阿伯，请你原谅我，我即摆无办法答应你，一时嘞。大海，大海。你毋是伫革命门头前答应咱的婚事，是安尼要搁反悔？我有啥物出去带你？3天后，我就搁要去比武决斗。就算讲我杀死迄个宫本厅长，我的责任敢款是还袂了。只要这个世界上还阁有苦难，只要台湾这块土地还阁有不公不义的代志，我就必须要徛伫遐。像我这种流浪天涯的人，带你，都是害着你啦。你讲我要去决斗，添着，听阮阿爸苦讲，莫搁再报仇啊！走一个餐店，来一个宫本，走一个宫本，赶快搁来一个厅长，你这完成是要哪个报？
知影你要去决斗，我阻止你，结果你还是去。好，就算我予你赢，如果是安怎？改变我不是讲我已经死啊！你什么代志都无法度改变，对不对？我即摆就知生离死别的可怕，我无法度忍受，我无法度忍受，你知无？甜甜，甜甜，你带我走，咱离开这文化外的所在，咱去过着平静的日子，好无？好无，甜甜。嫂，这是嘞，我袂去答应，请你甲我放回去。安怎？讲袂好势，我这个六上了真係过久了。阿爸，你甲阿姨什么时阵要转去西呢？我甲你斗阵转。素文，莫遐尼紧做决定。阿爸回来看看六上，我看以后是啥物铁石心肠的人，一定落你决定。哦。什么话拢免讲，可能注定我甲伊是有情无义，感情的代志是无法度勉强的。什么代志？拜托你甲我传落一个。阮大爷。甜甜，林慧仪啊，林慧仪啊，你做啥啦？起来，来。甜甜，林慧仪啊，今来是要救你，要拜托你，3天后的决斗，你千万拢唔通去，你要顾你家己性命较要紧。唔通讲咁多啦，你先起来，林慧仪啊，来，坐来再讲啦。哦，也讲有，你的婚事嘛爱顾，你爱去找素文入门，爱甲素文结婚。以前是林慧仪啊，太现实，太无情，才害我家己的后生失去一个好媳妇。今麦，搁有咧太贪财，才害我后生来死。我是一个罪恶翻版的老母，我该死。林慧仪啊，唔通安尼讲啦，迄拢是过去的代志啊，你知影反悔就好啦，哦。即摆甲咱反悔是无够，我爱想办法弥补，爱想办法挽回。甜甜，我求你，我的后生已经死啊，我等通带素文入门，我求你，你来代替我的后生来带素文一个好媳妇，好无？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我求你，我求你，好无？大爷啊，林慧仪安尼甲你求，我甲你听你嘛足艰苦的呢，感觉你连一点感动都无啊？林慧仪还当你悲伤，伊还搁咧烦恼你甲素文的婚事，像这款的中国，即摆是要倒找啦？我求你，我求你，林慧仪啊，求你去找素文入门好无？甜甜，你敢知影素文帮你计算了，偌伤心，偌无声势。你即摆样车嘛无想要大，要到倒就转去西咧。甜甜啊，
你著较紧的，紧去甲看，去带这个分数。啊，若无你以后哦，讲遮无机会通见到素云，你知无？你爱赶紧去看伊。我求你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，我拜托你。可以，好啦，我答应你。好，爱情。我即摆来去找素云。好，紧去。我向你保证，我会好好去照顾，我会疼惜一世人，袂让伊受到惊，嘛袂让伊受到伤害。这个素云都拜托你。对，安尼唔才对，完，欢喜，安尼算落去，咱办喜事啊！水咧，哇，好够水的啦，水。素云，今仔日若上欢喜哦，就是好表生阿伯啦。我真久无看伊唱到安尼咧。素云，阿姨一下手指，甲你贺礼，祝福你甲甜甜两个百年好好，一直甲老。阿姨，阿姨即摆心肝内哦，有一个要求，毋知讲出来会伤过分袂？阿姨，你讲。我即摆已经是无囝无儿啊！我足希望讲，会当有一个客查某囝，还是客后生伫咧身躯边，毋知是偌好。阿母，乖查某囝。快走去！阿母，快走去！阿母，我失去一个后生，即摆得到一个囝，天公伯也对我足好的。阿母，虽然即摆台湾阁有一段黑暗的日子要过，我袂当在你的身躯边等待你，但是我相信有一天光明来的时阵，我甲素云一定会好好甲你友好。真拄啊好啦！啊，阮南方这边吼，拄欠一个代表啦，下个月啊，恁吼做阮南方这边吼主婚人啦，想煞坐大位啦。对啦，哎呦，好表生阿伯，紧坐啊！阿姨，坐啦，来，这个阿姨，这个阿姨，看没有？安尼就对了。一拜天地。
这个保证，搁再啦，我实想袂到，咱总会当斗阵啊！这可能是天公伯啊，予咱上好的祝福，咱所受的苦难，总算有代价。从今以后，咱会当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过日子。谭兵，今仔是咱结婚的日子，你敢两件过去代志拢放袂记？我就是因为，佮有真侪百事佮咧受苦，我煞伫遮活了遮尔快乐，我的内心充满了罪恶。我知影你是一个真有正义感的人，但是从今以后，你甲这个刀收起来好无？天天，咱来生一个好。咱来到咱这间草厝的附近，找一片地，咱来开垦。种菜，咱倒遮落地生根，一代传一代。你敢无感觉，这嘛是真有意义的代志？错。你看嘛，我雄雄煞袂记的，我前期是结婚的人啊，是一家之主。做婚，实在真实的。咱的婚礼这么当爽，也无聘礼，嘛无请客，对你实在真歹势。甜甜，只要你有诚意、有真心，对我来讲，比什么更加重要。来当甲你斗阵，我就真满足啦，真满足。这油漆啊油黄，拢是我的宝贝啊！别项用你无款的，请我一定要看到桥顶。我要离开，我小要若伫的吼，一定行袂开开。你俩总讲我都袂唔甘心，这个无关，我为我这心是你知影无？我伫遮创业，伫遮成家，我伫遮洗手40年，我足足伫遮生活40年的所在，即马风逼到都爱离开来放弃。你讲我心肝敢袂疼惜？阿母，啊，你看到未？差不多啊，要好啊。走来啦，危险啦！阮就来送阿爸阿母啦。大个啊，明仔载吼，就是你第2摆决斗的日子啊。咱即摆所有的人哦，一举一动，大家拢真注意，你万不要向款的，那真麻烦呢。啊，阮就是要甲阮阿爸相识啊，我想要知影讲阿爸应该去住在倒位。是啦，阿爸，啊，大家拢走，啊，你有拍算安怎？嘿啊，你免管我啦，我一个人较好处理，你免管我啊！阿母，你别哭啦，我咧草厝吼，虽然是细间，你若无去啊，无你来甲阮挤者啦吼。我才无遐大明星呢，伊逐下新婚尔，当到面顶的时阵，我去遐顶地，我才无我安尼啦，跟我来去洗礼，好无？我不爱，你行到对，我就对到对，安尼我也唔讲我，我爱搞爱对啦。
我对你较歹势，我叫你来遮，就是安尼讲啊。哪会知影讲住无偌久，就要讲虽然门东西，搁放你家己一个人孤单。不要紧啊，我袂一个人啊，我会用咧等你装脚啊。其实我今仔日艰苦，是因为我唔敢离开你啊。好啊，时间无差，紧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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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，好袂使，那你嘛迄来去，啊若无，阮走袂去便。对啊，咪姑、素文、杨丁，天上好标赛啊，爬到来我伊啊，啊是搁来倒换行李，啊只我才来款哦。到时阵哦，我会甲门怎好势？咱当然落来去，但是用外来政权甲咱逼害，要甲咱家破人亡，贵族分离。这段故事，恁来好好会记，讲互恁代代子孙知影。希望咱的子孙总有一天会回来这个所在，重建在这个家。你还未到，就伫大饼啥？这尔，你来这创啥？无事不定三宝殿。不准入来哦！我甲你讲哦，即摆这间厝哦，剩我一个查某人尔。假使讲你若敢入来，孤男寡女，我就要来报警察，告你回来哦！报警察，拄好我就是警察，我来啊！干嘛？你白见笑，你脚背你垃圾鬼啊哈！看我孤单一个人尔，就想要对我开来出来哦！你免笑想啦，我的喙加想要食好米。你搞掂去！恁爸无遐好喙斗，你莫凊彩讲甲恁爸母了。本孙仔今日来找细料的，迄唔正会。明仔载共一个时间，共一个地点，莫甲你爸放混淆。细料的咧，叫出来！我若讲出来吼，你是会惊死的啦。人添丁哦，甲素云小招相带去结连理啊，远走高飞啊！你讲啥？往啥物走？讲啥物飞？喂，你甲我一决生死的时阵到，以后我的这件，我今仔日会连本带利，加倍利益。带你啊，甲我去歌道场，看我安怎得到最后的胜利。行，不是啊，带你啊，我想着。啊！你头壳顶的伤还袂好，安尼敢好？这一点仔伤算啥？即摆重要的是，我已经知影摇篮会招数甲弱点。今仔日的决斗，我拄好替政府消灭一个搞怪可恶的叛乱分子。行，袂瘾去啦。
今日的决斗，我拄好替政府消灭一个搞怪可恶的叛乱分子。行啦，袂瘾去啦，莫去啦，大人。敢甲我阻止，我连你做的监管单条。嗨，听着啊，迄个时阵啊都要甲你决斗的人已经无去啊啦。无去啊！一世人后壁你哪无去？听着，迄个脚头母哦，你想嘛知，伊惊着走去啊，迄尾了也袂，走到无影无迹。会走去啊！我甲伊的决斗要安怎办？我要安怎死在我的贵种剑下？我受的侮辱，我一世一命安怎拖倒转来？宋文，我要安怎得到宋文姑娘啊？听着，宋姑娘已经叫有人配啊啦。听着，你死心啦！你爱好处无芳草，何必单恋一枝花嘛？听着，卖生气啊！卖生气啊！快点了！我也难受，你实在是太渺小啊！你还敢？你给我推倒转来！我要亲手将你两个太子害！这问嘞，素云小姐敢有伫咧？你毋是高清海日本细姨？你是六上迄个查某囡仔，啊，你哪会伫遮？嘿，我哪会沦落伫咧遮？想着较早，咱拢是伫阮头家报庄当着才对。啊，若大概当着，就拢爱吵架闹架。总讲一句吼，咱拢是为着同一个查甫人。对啦，啊你人会伫遮，啊你六嫂一定嘛伫遮。我来找素云小姐，就是要问伊六嫂的下落。啊你即摆问伊就好啊。阿婉啊，你敢袂使甲我讲六嫂即摆人伫倒？六嫂。我想，大概你还阁分袂清楚的，是安尼啦。以前迄个廖桑，甲即摆即个廖桑是无共款的呢。好啊啦，你就莫讲为吧为去啊啦。那廖桑哦，伫我心目中永远都拢是共款的啊。自从迄天伫海边啊，甲伊见一面，我过来就死过拢找袂到伊。阿婉，你让我拜托一下好无？你甲我讲廖桑即摆伫倒位好无？想袂到，这个世界上，还佫有比我阿母人佫较多情的查某人。我一定要互你看破。我老实甲你讲，廖嫂已经带素云做家后啊，而且伊两个搬离开大酒店，去过幸福快乐的日子啊。从即摆开始吼，你就莫阁遐尔啊痴心啊，乖乖等去恁翁的身躯边，安尼较实在。你着当作这个世界上已经无了上这个人，你莫阁想要找伊啊吼！我唔相信，你甲我骗的，你跳过伊变这个秘才会要来骗我，对无？我无骗你啦。自发解放，自由自在。啊！你到即摆我还袂看破，安尼，你只好食这种思念的苦头啊！时间无早，我要回来床脚，我无法度通陪你。是，我先来走，再讲安尼。
我唔相信，你一定是在骗我的，我唔相信，我唔相信。梁生。做完了，我来了，来，我来。免啦，我来啦，你免烦恼我，你去做你的。喂，是啊，恁两个无营养。玫瑰，安尼就好行。我就想讲哦，把这头冰冰的啦，要种番薯来吃啦。哎，来，食我这红金龟番薯啊，天下第一甜呢，拄好只补好呢，趁小紧食来。真好食了。唔嘛甜尔啦，还佫香还佫酸哦。大啊，我这红金龟番薯哦，自阮阿爸吼，迄代吼，就阮安尼种啊。我甲你讲，你若食对哦，算你好运呢。哦，这唔太早白了，我加食几粒吧。玫瑰，今日来阮家食，我煮咸糜哦。好，是菜龟糜sao？是啊，那恁厝内做的泰国糜吼，嘛是天下第一的啦。无影啦，恁大就是安尼，大家我煮起来拢嘛讲。有影啦，有影啦，有影啦，但是煲甲袂臭水啊，是啊。还还佫有呢，来啊，好啦。来。甜甜，食饭啊！哦，水来啊！走吧啦。来，哦，这青草。可以啊。好食。你看我炖啥要食？有香吗？好香啊！走吧，你去嘛，这好食啊。你哦，我煮起来用讲好食，听着叫人笑。哎，当然嘛。哎，这两个你有看到无？无。看到还无？做困啊？也唔着小休困的，讲安尼，血透早做到暗，身体才会堪的。不要紧啦，最近天气渐渐要冷啊，我今日要去田里做工课吼，无啥人穿去寒着呢。什么人？是玫瑰。是啦，对，行，足久无看。系啊，来，坐。对，我现在外口吼，愈来愈冷啊咧。哎呀，我找一寡面菇吼，要来你食。面菇啊，多谢你的面菇。逐摆吼弄面菇甲我拄啦，我食着面菇，就去想着面菇。有啊，你安尼遐尼客气，来就好啊，佮炸什么物件？来，是，食面菇啦。来，说啊吼，你巴肚啊，哇，愈来愈乌起，愈来愈胖呢。算唔知，目睭就你吼，巴肚就水捧出来。对，我想讲你功夫哦，干那还对付日本人呀，是不是够看步？你点啦？啊，好啦，我知啦，平生自然唔是地主做嘅嘛，对吧？我知。这来啦。哎呦，是安怎啦？啊，你面前来乌青啦？系啊，玫瑰是安怎？啊都无啦，我甲人冤家啊，就去用
木几个啊，走落。免多甲我骗啦啦！你无代无志甲人冤家，到底发生什么代志？唔紧讲。大个，这半年来吼，你无伫外口走跳，你根本唔知外口变什么形的啦。即摆规个台北城的人吼，拢叫可怜天啊，你知无？什么代志？第3个月前，伫台北厅哦，讲雄雄要起税金啦，一起搁起2倍啦。一般的老百姓吼，迄税金哪有才会纳啦？若半个月无纳吼，就讲要搁加起1倍啦。一个月无纳吼，就直接掠去关啦，看有看哦。根本就是无情，比好食人更较恐怖。哪会突然间会有这种政策？你敢知影讲什么人走去建议的？就是鼎鼎大名高青海的狗囝啦。什么话？是伊哦？啊，就是这个狗囝，啊无搁有啥？为着要巴结遐日本人，什么代志做袂出来？一般的老百姓，无才调纳遐税金嘛，只要走去卖田啦，有当一家呢吼，卖无10块银啦，起包着什么人？起包着迄高青海狗囝啦，伊全部拢甲包起来。我想开，实在有够可怜，比以前更较贪心。就是安尼啊！我昨吼看你共买遐田啦，我实在看袂过啊，走去甲伊理论啦。谁会知伊下骹手人遐尔多，后壁佫一堆迄种日本警察做靠山啦，甲我拍者吼，我就要拖西咧，我走敢若咧飞咧。我来去找。田长，你唔答应我，你无要我管代志。苏文，大个呀！我讲互你听吼，毋是叫你去插代志啦，你听听，准拄煞莫想遐多啦。免个啦，我是一个有血有目屎的人，听到这款不公不义的代志，免个放定点啦，免有可能啦。我来点。我是一个有血有目屎的人，听到这款不公不义的代志，免个放定点啦，免有可能啦。我来点。大个。苏文，我来。你袂用去，咱千辛万苦，照这么温暖的家庭，并且日子头过，你袂用去，你来去完全破坏去啊！苏文，我本来就是高青海这个人已经有反悔的心啊，想袂到伊为着个人的利益，比以前更较袂计较。这摆啊，我一定要给扣分啊！大个，你袂用去啦。你知影即摆外口迄日本警察，做敢若牙抓呢？掠啊，比较早更较凶啊！连个告示头顶啊，就打数分的上，讲要掠数分，你知影无啦？你讲啥？一支嘴，不讲实事，不讲实事是哦。好啦，我啉落去，我啉落去，我会起笑啦。苏文，我来去啦，搁一摆就好。婷婷，我代替我巴肚内囡仔求你，你一定要珍惜你家己的性命，我求你，你袂用去。苏文，我的巴肚已经是6个月啊，咁我后久咱的囝就会出世，咁我你希望咱的囝出世的时阵，就过着惊吓不安的日子是？我求你，你袂用去啦，婷婷。婷婷。大个啦，你无顾着死，无你嘛顾着巴肚底迄个囡仔，吞落。高青海，欠阮台湾人这笔账吼，互小弟我替你来甲倒啦。你做？你创啥？你来借出我钱通用啦？借钱？你古母又讲啊？你是要抢劫啊？哎呦，莫讲甲歹听啦，我是可怜伊吼。哇，这尔啊侪钱，佫袂晓用啊，我来盗用吼，不是我善食人啊。但你真讲安尼哪会对啦？我前我辛苦苦赚来，我一点一滴捡起来，我无去用偷，也无去用抢啊！你咧骗啥嘞？你用这种手段，比用偷比用抢的，还佫凶，还佫恐怖，你知影无啊？
这人头啊，用手啊，敢若一家1箍尔。你高情我所有财产，我嘛是台湾人漂拼来的钱。你想错啥？我讲哦，你莫想去笑我，你若是唔借我车，将你请去甲你讲，我嘛做伙办。我无要借你。你偌济？你讲。那，家底这现金，人交底你。啊？看啥？玉兰花。多谢董事公伯，互我大吉大利吼，天天一定到啊！多谢多谢。美姑，那会是你啦！美姑，你哪会去走啊啦？安尼话，你怎一路缀到遮来啊？啊，我就是看到你留落的玉兰花，我俩准是六送，我嘛才会拎出来啊。想袂到，竟然不是六送。啊，不过无要紧啊，你既然会替你老大假造玉兰花出来作案，啊，你一定知你老大伫什么所在。美姑，你带我来去找伊好无？